大家好，我现在人在夏威夷的一间蛮有名的店，就是 Donkey Hotel， 就好像台湾最近新开的叫做什么唐吉诃德，这个是外面的样子。然后这一间他们是在卖那个章鱼烧小丸子，我吃过几次，但是我觉得还好，因为我觉得他们的面粉就是非常的多，然后中间就有一个小小的像章鱼，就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不怎么建议大家来买。然后这边还有就是面包店的地方，他们有蛮好的蛋糕，很漂亮。然后还有他们的面包，但是不便宜。然后呢 ，Let's go， you got it？ Let's go， ready？ 然后这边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看一下他们有没有什么不错，今天还有不错的东西。所以他们这个是他们的广告，就是每一个礼拜他们都会有一些比较特别的产品。OK， 那我们要进去咯。You okay? Okay. Okay. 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他们就只有1楼而已，但是它的范围其实还蛮大的。一进来的中间，你就可以看到有那个口罩的地方。因为疫情的关系，现在他们都会有一些口罩，有一些是布的口罩，还有大小都有区分。然后在这边，当然最大柜的就是他们的化妆品、他们的保养品，还有洗脸。在这边的右手边，你就可以看到，就是专门就是夏威夷的一些礼物，就是他们的产品。所以以前很多观光客的时候，他们这边真的很多日本人都在这边。那你来这边，你当然就可以买到他们的夏威夷豆，然后还有夏威夷豆的巧克力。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夏威夷豆里面它是有加一些就是牛奶巧克力在上面，然后还有一些那个像那个米饼的东西。那这样子的话，一盒是3.74。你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就是所有全部夏威夷很有名的东西，他们都可以在这边买得到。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就是 Kona Coffee100%的，他们这个就是夏威夷也是很有名的，他们的咖啡。走。然后这边还有就是药局，像那种药的东西。所以如果你有什么酸痛啊、不舒服啊，或是有点感冒啊，这边都买得到你需要的一些药品类的东西。OK， 那再来这一区就是他们的生鲜蔬果的地方。当然这边也是有一些当地的东西，还有日本运过来的东西。哈，what is that？
Huh? What is that? Oh, that's so cute. Oh, that's good. You can get from here. 然后这边也有香蕉，还有木瓜，99 cent 一磅，就是不到1块钱。姐姐 over there have the pear. Let's go. 哇，这个好大，这是韩国的梨子。Just feel the weight, and if no any broken. Can you go to get a bag? Can you give me a bag? 啊，这是1.88一磅。所以有的时候我来这边都会看一些他们的生鲜蔬果，我觉得有时候他们的品质不错。No, it's other side, I think. You got it? Yeah. Okay. Oh my god, I'm super full. My belly. Be careful, it's really heavy 啊。你要几个？3个。那吃3个。这边还有这种腌制海带类的东西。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就是火锅料，不一样的鱼板、竹轮类的，然后上面还有蟹脚类的东西。再来就是一些牛奶、butter、cheese 之类的东西都在这边。Here is $4 for $5. No, don't get a whole box. It's too much. This is like toppings. Oh, that is a topping one. Oh, okay. It's raspberry flavor, vanilla flavor, lemon flavor, mixed berry, strawberry. Didi, they got this kind. Your place one. How about you, Daddy? Yeah, this is also $4 for $5. Yeah. But this is a whole milk yogurt. This is a good one. Hello， 大家，我们来到了冰淇淋区，就是小朋友最喜欢的一个区域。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很多不一样的冰淇淋，有这种31冰淇淋，这个粉红色的，然后还有阿塞，就是上面紫色的冰淇淋。再来呢，就是有很多不同口味、不同牌子的冰淇淋都在这一柜，这一整排都是冰淇淋。然后在冰淇淋的旁边就是一堆美国不一样的饼干，还有他们的 Quaker 苏打饼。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常常会逗留的一个地方，那就是我们的寿司区。然后你可以看到他们的寿司其实都还蛮不错吃的，价钱也很可爱。不过我们都才刚吃饱，所以这个东西如果没有马上吃，你留到隔天就不新鲜了。那你可以看到然后这边还有不一样的寿司，这样子有4个鲔鱼的，然后还有3个豆皮寿司，这样一个是5.49。哦，这边还有打折哦。
就是豆皮寿司的话，这边1、2、3、4、5个是3.98，其实感觉还蛮不错的。不过我们都吃饱了，所以就没有动力买下去。然后再就是他们的姆苏比，就是我们说的三角饭团，他们这边也有一些不同口味的三角饭团。一个是2.09。Hi, how are you? Good. 然后，他们的便当看起来好漂亮。哇，他们这边还有在卖意大利面跟薯条，然后还有一些炸物，就是像这个猪肉的炸物类的。然后他们这边还有在卖那个 ，let me see，这个是整只鸡的，这个鸡是4.79。哦，这是半只鸡而已，这个是半只鸡，难怪我觉得好轻。OK， 然后这上面也有就是炸物的，炸鸡翅的。我们这边还有一些餃子类、甜不辣类的都有。哦，这个就是他们时间到，他们就有在价钱就有比较便宜一点的。哦，你看这原本这个的话，原本是3.38，那因为时间比较晚了，所以现在是2.54。然后他们这边还有热的，就是糙米饭跟白饭，这样子的话是2块钱一个碗。然后这边我们来看一下它有没有，哦，这边也有就是折价的。This is all reduced price, you see it? Before it's 3.89, now 2.92. And this miso butter, miso saba is 3.78, now 2.84. 然后这边也有一些就是热物，也是折价的东西。Did you want to try anything? 哇，这边还有一些米粉类的。Pancit. You ask Daddy if he want pancit. Daddy, they have chicken. Chicken 你需没？哎，等一下，我要问 Daddy 啊，你这样子。It's 5.26 now. It's 3.95. Okay. It's okay. You want to try it? Yeah. We tried this one before, right? I don't remember. We might have. If you want. Oh, you want the here have the pork? Show you pork too? No. I can't really think of food right now. I'm too full. It's too far. How about the pancit? Okay. No. This is we can all eat out tomorrow, right? Reduce price, why not? They reduced 25% off. That's why. Well. Yeah.对呀，你看他们这边现在就是所有的价钱就是打了25% off 下来。哇，这边还有就是专门做火锅类的东西，它就全部都帮你配好，这样12.99。他们有鲑鱼，然后有
虾子、豆腐、青菜，还有一些像蛤蜊的东西吗？还有一些粉丝类的东西在这边。我们这边还有这样子的海胆是11.99，哇哦！